后呢，不管是台北市或新北市，有人看的是行情未来够不够，所以呢，他要选择居住在这个地方，觉得说有增值的空间。但是目前呢，大家回归来看的话，有时候呢，我们不管是买房或租房子，都觉得说这个投报率相当的重要，因为呢，如果你住在这里，你希望呢住个精华地段，未来呢跟你的生活圈有结合，不然就是说你买在这个区块，希望未来的房价可以再度的往上涨。请靖王来看一下呢，如果说以这个行情来说，会不会是新北市最近是比较火红的区块？新北市比较火红。如果就租金的状况，如果我们看最近三年的租金行情变化，应该新北市的涨幅其实是最小的。这个是主要的都会区近三年的租金行情。我们发现，不管台北市、新北市、桃园市、台中市跟高雄市，平均的涨幅大概都有10%到20%左右。这个部分大家很好奇，为什么租金会持续的在调涨？大家有分析原因，基本上可能跟2011年奢侈税上路之后，很多的投资客为了避免那个所谓的赋税的一些问题，所以他才用所谓的改用称收租的方式去取代卖物的需求，所以也造成整个房屋的一个租金行情有点往上涨。那这里面第一名涨幅最大的是台中市，台中市的涨幅竟然高达21%，这个对一部分其实也反映这几年台中的一个房价大概也有超过20%的涨幅。那另外一个部分，我认为其实跟台中的中部科学园区这几年其实是有蛮多的重大投资案有关系，有重大投资案就能创造工作机会，有的人口慢慢移进来。其实光是十月初，其实中科会他在举办所谓的招商说明会的时候，当场就吸引上百名厂商想要进驻。这部分其实也反映在整个不管是中科的营运，或者是整个台中市的房价的一个上涨，租金也跟着上涨。但另外一个在台北市是第二名的涨幅，它平均的涨幅是18%。那我们去统计，大概最主要受欢迎的地区，大概是办公商圈的套房市场。这个可能是一些为了主要在这边办公的人，他可能住在套房里面。那除了住宅区里面，还有3房2厅的公寓室跟中古大楼，其实接受度较高。那唯一涨幅比较低的，其实新北市。新北市其实我们分析它涨幅只有11%的原因，可能跟整个房子在新北市地区供给大于需求有很大的关联。尤其我们只去看一些新装的一些中古屋的租屋市场，它过去3年几乎原地踏步，都没有在租金完全没有任何上涨的空间。平均你要租2到3房，那租金是1.3万到2万块就可以租到了。那这部分我所要强调，租金或是房价基本上它还是要连接区域性的一些就业机会，有就业机会才能支持整个房地产或是租金往上调的一些条件。其实讲到了这么多，有一些人呢，其实在新北市的选择很多，所以看得到它的价格往上飙的幅度比较小。但是也有人在想的是，如果真的人生第一个房子要租的话，会选择哪里呢？在座的四位呢，我们其中有一位神人，他没有付房贷，但是他怎么办到的？其实第一次他是用租房子开始起家的，聪哥。对，因为我们是南部上来的这个穷小孩嘛，所以当然没有房子可以住，那当然就是要租房子。其实事实上我租过大概4个房子，第一个房子是在政大，在这个木栅路那附近，那时候租了2个房子，第一个房子是跟一个退休的将领租的军官。对，军官，他是把他的这个军舍割成两间租给我跟另外一个人。那后来我再去找另外一个房子，是在5楼加盖的这个房子，等一下再来讲这悲惨的故事。之后搬到政大二期那附近，但政大二期那附近我刚搬过去的时候，他一个月大概给我的租金是12000块左右，20几平的房子。哦，那还蛮大的，还蛮大的，而且那边其实租金来说算是 OK， 因为它是新大楼，而且是电梯大楼。然后他就跟我说，那时候他后来租了1年之后，他跟我说你要不要买？那时候如果我买的话，大概是400多万。如果算下来，好便宜耶！对，如果算下来是，如果我那时候有算过，它是比我的租金的这个报租金的这个头，我如果把我的租金拿去缴这个房贷，其实是 OK， 是可以 cover， 我应该可以赚到。但是因为那时候没有钱哦，对，你要400万，你至少要备个一两百万，我那时候连那个钱都没有办法买。所以对很多年轻人来说，他就是没有钱可以买。那之后呢，搬到林口也是一样。林口也是他，我一开始搬去的时候，他就跟我说，这个因为林口比较便宜嘛，他这个大概是快要30平的房子，然后就跟我说一个月大概11000到12000左右，算下来还蛮便宜的。他那时候也跟我说要不要买，就我也没有买。那时候他大概整这个栋房子大概400多万，我最近去看的话已经飙到700多万，哦，就赚翻啦。所以就是错失这个，可是我觉得对很多年轻人来说没有办法，因为他就是没有钱可以付这个头期款，所以就房子再怎么涨的话，对你来说都没有办法。另外一个我要讲给大家一个例子，就是说我像我们这种中南部上来的学生，因为你住在那个地方，不见得会住很久。像我一个朋友，他买在内湖，就他跟他老婆结婚之后，他们工作的地方都在大安区，那怎么办？他们就把这个房子卖了，再去大安区买，就大安
区买，他们现在就买不起这个大安区的房子，所以就改到那个地方去租了。所以呢，我觉得说就是说，因为就对你来说，你要考量两个重点：第一个，你有没有钱可以买；第二个就是说，如果你是成家立业，当然你就要安定下来，你要跟你的老婆、跟你的甚至跟你的小朋友要重新的再规划一遍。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但是我在这边给年轻人一个建议，就是说，你年轻的时候你的想法不应该是不要太早买房子。为什么？因为我觉得其实事实上你应该想的是说，怎么充实你自己是最重要。现在很多学生都是22K，是，你应该想办法把自己冲到50K，50K 以上，你再来想办法说，我是不是该买一个房子了？这是非常重要一点。再来就是说，像我觉得，像我会翻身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会投资，所以我觉得建议大家有空的话多学一些投资。事实上，以前滚钱是非常快，只要你存到人生的第一个100万，你要再来滚钱，事实上是非常快的。所以我觉得以这个两点的话，我劝大家用这样做的话，我相信你也可以很快就拥有人生的第一栋房子。聪哥跟嘉欣也有讲到一个重点啦，就是大家不要好高骛远，但是呢，手边的钱你一定要存到，存到了这笔投期款，你才有资格讲你要不要买房子。所以大权哥有人说，那租屋市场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机会找到一些比较便宜的。现在劳委会呢又有了一个新的想法，我们每次都知道呢，劳委会的新想法通常呢都会引来市场的一阵讨论。所以今天我们来讨论一下，他说呢这个就业补助修正案。未来如果你透过呢这个就业机构的服务媒合了新工作之外，其实呢在这里就可以申请外出的租屋补助，这一个月呢可能最高有5000块。但是呢上有政策下有对策，现在大家很好奇的是，如果这个区块真的是定了，可能房东未来在当地租金的行情就要调高了。大权哥，你觉得政府有这个美意，但实行上好像真的有困难？我觉得一点都不美，这也没什么好讨论的完全就是一个本末倒置的做法。今天我把你推荐刘姿玲小姐，我把你推荐到一个很比较遥远的地方去工作，然后我再补推你，你怎么不回来说你为什么不能在地就业呢？对不对？这才是重点嘛！为什么一定要让游子都离乡背井？对不对？虽然说你到台北来买一间房子，后来可以不贷款，但是这种人不多嘛，这种人不多，这种毕竟不多。所以我觉得重点是今天拼经济是要让年轻人在地就业嘛，对不对？你能够把这些相关的成本都省下来，反而能有更好的生活品质，这是重点啊。我觉得政府做的事情哦，你真的不知道他在算什么东西。过去有补贴租金，那个青年安心成家专案有说，哎，如果说今天你去跟房东这个租房子，政府补助你台北市4600，其他地方3600，对不对？重点在哪里？重点是你要房东要开收据或者要开发票，我房东就是不想让你中华民国政府知道我有收入，我就不开，对不对？不开，所以你的补助根本没有用嘛，领不到。拜托一下这些学者，好吧，你脑袋打开一点，你去租个房子看一看嘛，你看到你能不能补助得到？完全口惠而实不至。还有一个重点在哪里？现在还有一个是什么？实价登录。哎，今天自己租哦，如果你是房东哦，你自己租你是不用登录的哦，透过中介租它是要登录的哦，是，所以租金行情是不是更乱？就更乱嘛，这些事情他也没有去好好规范出游戏规则。另外一部分，我觉得劳委会这件事情真的是傻掉了，你怎么不让年轻人在地就业，创造更多就业机会？他说对不起，你故乡没有，我就把你拉到台北，拉到台南，拉到台北，嘉义拉到屏东，你干嘛呢？为什么不能创造更多就业机会？劳委会这个连治标都做不到，不要讲治本了啦。所以现在有很多的政策呢，年轻人很有疑虑的同时呢，就觉得说反求诸己吧，看看自己有什么能力可以来做包租公或包租婆。其实不一定是年轻人，我们也发现到了有一些呢，刚刚大权哥讲的囤房族，2栋到3栋的，如果真的要当包租公跟包租婆的话，台湾还有机会吗？这个租金的报酬率如何？稍后讨论。真的有利可图吗？事实上台湾有很多人喜欢当包租公跟包租婆，因为其中一个原因就是不想让别人知道可以不用报税啦，还有业外的收入。当然呢，这报酬率好不好见仁见智了，因为我们来比较一下世界各国呢比较先进的大城市，他们的租金报酬率其实都是比台湾还要来得高的。包括了我们看到伦敦呢，东京都是4.7%，巴黎有4.9%，纽约更是高达了6.2%，新加坡跟台湾呢比较临近，新加坡只有3.8%，台北竟然只有2.5%。所以呢，观众朋友，你会发现有很多人呢觉得这个租金报酬率不够的时候，纷纷跑到东京去置产，要买房子租给人家，认为说如果呢在台北置产买房子租给人家，这报酬率东京是更胜一筹的。但是如果您真的只能在台湾，因为呢有很多不方便的地方，有没有机会在台北置产，或者说其他地方也同样拥有比较高额的报酬率呢？大家都在看
到底当房东划不划算？大权哥，其实现在当房东可能上辈子干了什么坏事啊？所以你这种，因为比起全世界，对不对？台湾真的很可怜，对不对？那当然这有两个原因了。第一个是说，国外这些很多老外他是不习惯买房子的，对，他的所以他的房屋自由率也低，对不对？台湾的话已经80几%、85-86%，所以说房屋自由率高，所以大家都希望买一间房子。那另外一个状况是什么？其实如果说今天志玲你要调到美国去，就短期工作一段时间，你也不会买。对啊，必须租房子。对，你还是租房子，所以这个又反映出另外一种经济的模式。他们全是全球性的经济的模式。那像东京也是，还有一个重点在哪里？其实人家贵的更贵。那个房子啊更贵，你更买不起，你只好鼻子摸摸用租的。那是另外一种，因为其实他，你不要觉得什么纽约房价跌，人家纽约的房子贵到你那个天文数字了哈，那根本就没有办法讲。那巴黎也是贵，所以这个部分有几个重要的原因去累积这个。那台湾说实在，因为房价这还是一个问题，就是房价跟租金的那个分子分母的关系。对。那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就台湾如果从这样解读，就租金并不高。那房价也许很高，那是不是另外一种居住正义呢？哎，这什么意思？就是说买不起就不要买啊，但是租并没有太贵啊，还蛮合理啊。我跟你讲，其实哦，你刚才平均统计庆隆那边拿个数字说房租在涨，其实事实上很多房租在我们房地产市场看，租屋市场在看，其实它是现货市场。你要去想一个事情，当房东不好当。哎，什么概念？他今天如果租掉了，他就是收益型资产。有没有道理？它是可以income的。是，它如果没有租掉，你还有贷款，它就是负债。它就是银行抵押品，对不对？所以这个租金很多房东是不敢涨的。很多地方房租的，因为是的，我租一个租个家庭，哇，这么好的房客，他如果跟我拍个桌子或怎么，我是要去找哪一个下一个租客，我如果空3个月下来，我一年的收入只剩下9个月租金，是，那我算盘不好打哎，然后如果还要再给一个什么免租期装潢下，那我实际上那个收益其实相对少很多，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其实现在的房东也许有涨租金的想法，但是事实上在我刚才讲，在那个税还没有增加之前，短期内大概也还不会涨、其实大权哥讲有道理，因为过去呢，我发现呢，都是呢房东比较大，他说了算。但现在不是房东要看房客的脸色，我有很多的同事朋友呢，想怎么样就跟房东说，哎，下个月不租了，不好意思，他就开始就替你做很多服务，比如说看换电视啊，换热水器，换瓦斯啊。所以如果说这样的逻辑看下来，有人就说现在呢买房子出租真的不划算。如果以这个房贷的利率跟比较这个收租的收益来看，嘉欣姐你怎么算？算起来真的有比较好吗？好，我们其实教观众朋友一个算法，就是说我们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如果说你每期100万的话，那我大概把它做成所谓利率分成2%、3%、4%这样子来看哈。如果说你大概现在是2%左右的一个环境的话，那你如果每借100万，你大概差不多是还5000多块钱而已。那如果说你到了3%左右的话，大概就还5500左右。那如果说你到了4%的话，一个月的话，就是如果借100万要还6060块。那所以换句话说呢，你现在贷款差不多买一间房，大概贷款贷个500万也不过分了。那如果说你贷个500万的话，依照现在2%的一个利息，你差不多。